这个牛城市本身是一个台语的市镇。这个台语即摆的处境就亲像伊即摆所写的这本册内底，台湾并无做过去语言的处境共款。台湾并无做过去400当中是部落的社会，含即个西方的帝国主义还未接受的时阵，因住伫这个所在有部落的生活，含大自然和谐自我完成，但是含外界文明无非常密切的来往的时阵，咱台湾的环境自然的环境还未受到破坏。北部人有语言，无文字，所以呢，咱即摆看到迄新港文书迄种物件，荷兰人摕罗马字入来甲拼即个新港音这新港音留落来，到荷兰人离开了，经过750冬，到清朝的即个嘉靖的时阵，还阁有用即个汉文含即个新港文对照的即个契约书来书写。即摆即个语言已经死去啊，袂讲话咱即摆唯一的就是讲为这新港文字内底像万寿观音即个万历嘉应先生即个来甲编一个西拉雅的语序的字典，但是迄内底可能就是硬使力硬解复原，但是呢，迄内底嘛是我都看到完全的结果唔对。个人的感受就是讲，这牛先生一日到晚拢爬山咧抗这个山壁。含土地这个接触的是非常密切的，对这个土地感受乌深入去就是这种物件。国民党的教育是洗脑大家，就是讲你要爱做中国人，你所有的系统内底拢是中国的系统 ，DNA 验嘞，事实上不是安尼。所以你若好奇你透过林玛丽女士的这个 DNA 的检验用喙脯检验就使。因为 DNA 7、8千当它会突变对啦。伊7、8千当未突变的这种 DNA 这个排落来这种顺序，伊有法度推断你的血缘是为对来的。即摆意思咱即摆要讲这个原因，就是讲大部分的主流媒体、历史的书写教育系统内底就是洗脑你就是中国人，但是事实上咱留的话。咱的北部人是住伫咱的身躯内底，咱家己毋知影，所以今仔日来上大的福分就是你听即场了，你袂认贼做爸你知影讲你的老爸、你的士大人、你的伙计为对来是安怎演变文人所有的作品就是由真即摆即本册刘辉先生。开遮济时间个人过去较重视的、较熟悉的是台南的西拉雅我伫1975年左右，我就用台湾的西拉雅这种的素材来用华文的现代诗来甲处理。到即摆为止，可能还阁无人比这首更较早伫现代诗内底所以我对这种物件是有这种。真早就发生的迄种感情，我用文学去表现。牛先生伊是用这个台语来书写，搁来表现有关这个高雄地区的元素。这个元素乌上深就是塔加利亚，就是即摆咧讲的这个大高峡大高峡这个范围你今仔日你也研这本册，那么对荷兰时代竟然都有落地有落地这个所在。原来伫为这个塔加利亚这条溪你一直用为这个上溪头，一直用这个船慢慢甲过去是会当过去到大树迄个所在。但是这个红山这个坐公船无起的时阵过去无乌白吞乌白，迄落是水路去长去，这条是会当探遐去。所以这个塔加利亚这大高峡大高峡这的人，因为荷兰人的这个经济势力含文化的势力入来
统治的势力，甲因接到位地去，包括你甲看即摆的大城即个所在，大城即个人向人叫接甲放射，就是即摆哪边所以你甲看，我头先咧讲迄个腊八底，腊八底是规这大树的所在，伊个山片咧嘛有足济甲籽树就对啦，甲籽树荷兰人去甲找来遐树啊变做房啊，会当做啥物物件？较早船拢是龙客船，也是这船插帮船的对，插帮船3年5年可能拢甲小修大修。这房仔要补充，要补充，就是规箱内底找落来这个茶，再来就是讲，这个做汤的茶，伊嘛是规这来。即摆荷兰人把迄个箱内底的茶测了，照这水流的流来放落来，用放白的方式啦，得白迄种放白的方式放落来，放落来先这是啥物来？这是即摆咱咧讲的腊八底，腊八底这个所在伫荷兰就有用腊八底这个所在的地名，但咩集中就对，所以这个水路咱用刘先生伫个作品内底拢有详细去甲考察就对，大城这个所在迁去甲塔加利亚，塔加利亚这大城这个城，甲迁甲为哪边，就是即摆咱看的放射城。伊即摆个另外一个，迄个就是根据即个江秀生翻的即个热兰遮即个城的日记，江秀生翻的，即内底真侪资料是根据迄个所在，只有一个根源。过去荷兰文、古荷兰文，除了泽永和教授有了解，较少来就江秀生。无人去翻这物件，无中文，咱无法度理解到底这荷兰时代咱台湾发生什么代志。台湾伫荷兰的时代已经就是入去大世界的贸易的时代，大航海时代已经入去世界的贸易，入去国际贸易的一部分啦。英国人和荷兰人来到印度，来到巴达维亚建立东印度公司的形式，拢1600年到1600比进来。西方的贸易透过军事的力量，建立民间的公司，甚至国王拢插股插林内底。遮个帝国主义的势力来到亚洲的时阵，伊希望要和中国建立这个贸易关系。但是中国自从明朝以后，拢是用条共的贸易，就是讲你和我中国，你若无甲共当做天条，来甲进贡，我是无要和你做生意的，对无？所以明朝到清朝拢是用这种态度咧处理贸易。所以因入咧贸易的时阵，拢无法度能够找到这个门路。所以你这澳门去有葡萄牙人找一个门路，伊个所在，荷兰人找无门路，所以只好。伊就是透过招书，迄个时阵无国际的迄个贸易来保护啦，也无海上法，所以迄个时阵的贸易就是海贼和生意人相挺的身份就对。我咧做生意，我需要有武装来保护我家己，我的武装若比你较强的时候，我甲你抢，甲你劫就对。我的势力和你差不多的时候，咱来贸易。这国和国也是安尼，这个集团和集团中的关系可能嘛是安尼，伫迄个时代，台湾已经入去到国际贸易内底。荷兰人来到台湾的时阵，其实足侪日本人，咱咧讲洛基门迄个所在，新港社迄个所在，其实有足侪日本人已经设商社，因为无法度直接贸易，所以透过招书，透过福建东南这讲漳州话、泉州话的人。漳泉叫漳普语，因为这个语言地无足有哪会晓讲，漳州、泉州伊贸易的人讲这个语言，所以日本人为着要和这人做生意，用物件交换物件的时阵，也是用这个白银去甲你买这个龟啊，也是买汤仔丝，也是买茶叶，也是伫台湾买鹿皮再去日本是做武术的正价，这迄个时。因本身白银、黄金就是货币，毋是像即摆用纸票、用支票就无啦。黄金、白银佮实物就是货币就对啦。无物件换物件，无就是用黄金、白银来换。黄金、白银中的关系，佮有即个
即个配对的差别就对。就讲你伫南庙买迄个物件买香料，你用白银去买，你的白银去用对的价值是较简单。啊，你若伫中国，你用黄金去买中国的蛤蟆丝肥啊，地叶，伊的黄金是去用布料较低的价钱。所以你伫白银爱摕去中国用，黄金爱摕去南庙的。所以这中黄金白银中受费差。啊，迄个时阵，北部人含遮个帝国主义的人做伙来往因的关系就是，嘛是有贸易提供物件，但是有那种补贴，比北社等等，即种的关系。啊，咱今仔日来遮参加即个牛显示这本册的新册发表，就是讲，即个有关这读甲你即个部分，中央怎无去？到底为对去？其实伊今仔这本册甲你讲即个答案，伫台湾文坛目前有诶上大问题，啥物问题？其实台湾历史遮尔迄个过程内底遮尔凄惨甚至有重大事件不断伫过去发生。但是应该产生大诗人、大作家，但是咱离这还阁真远还阁需要再拍拼，还阁做远就是讲咱对历史无即个经验的连接对。因为咱的教育内底无即个，咱若有中国历史的书馆迄种物件，结果甲你洗到尾你完全无了解即个物，所以即个物今仔伫即个所在是算做讲做定位的，这完全私人的力量，靠家己的热情，收集各方面的资料，累积出来成果，所以呢，我感觉讲上好就是。袂去甲人插做白，你真正知影讲，林马里验过的结果DNA 的结果就是将近90%以上的台湾人是平埔人和高山族血统混合。当然有留一寡少数的日本血统，荷兰也是即个西班牙，真少中国人的血统来到遮，像清朝中国无遐济人伫遮啦，过怀疑的先上少4-5千人左右啦，明朝的地仙公伫遮的时阵，去互荷兰，去互西弄甲撤平了的时阵，所有连骨头都乌转去中国无遮济中国人伫遮个所在，即个日本人所建立的即个新的户籍内底，拢有讲着，就是讲你的户籍是你讲福建话，就是漳州、泉州话，伊写字福；你讲客话，伊写字客。伊个福广东的广。你是清国人，就是中国人对，清国人叫做清。你若是北部人，伊叫做习惯的习。你叫汉华，你袂晓讲北部语即个就是讲北部人，因为我爱互讲做番，所以伊去斗伊的名用一个汉字的名，放伊个，所以伊建立族谱拢是假的啦。所以即个族谱学袂到。今仔你来好你研究这物件的时阵，你到尾你慢慢你知影你的形势，毋是像咱的教育界大安尼。所以牛先生呢，伊去挖即窟足大窟，即窟土壤啦，这挖来时足济你掠袂了的。任何内底一个素材摕来变做文学的素材来处理的时阵，你拢免惊讲题材发就对，互你写袂了，过来讲你会当面对你找到平凡，我今仔迄个分享到这为止，感谢。